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我们这个遥控的一个喷发窗，性价比非常高的啊。今天给大家开箱。充电器，小配件。这个整车是装好的啊，整车是装好的。一个全比例遥控器。这些配件的话都是可以自己装一下啊，就像这个倒车镜啊，还有这个门把手啊，这些小灯啊什么的啊，都可以自己动手装一装。这个是电池仓啊，电池仓这边按一下，往上一掰啊，这边里边有一个锂电池啊，7.4伏的锂电池啊，这个可以通上电。4驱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4驱的啊，可以控制快慢，包括油门啊，可以控制快慢。好，OK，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性能啊。